的曲子，可眼前这个人，让我想要抱一抱他，但安静离开的他，我却觉得只是脾气古怪，很多话都不说出来，却又是很温柔的苏念青而已。 是我。我知道。嗯。嗯，你说的对。是我太天真了。我不能为小薇要面对的结果负责。就像今天，我满心以为会是一个很开心的活动，但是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嗯，可是我又想不到有什么办法。 或者是做点什么。我小时候也这样表演过。那些人是真心实意的觉得自己在做好事，当然也不能说不是。可是他们都不懂这些孩子真正需要的是什么，或者说不是不懂，是从没想过去弄懂。 不断的在孩子们面前重复残疾、遗弃、孤儿，去提醒、强调，让他们觉得自己低人一等。可是，残疾人只不过是身体上有缺陷，只是和其他人不同罢了。我们要的不是同情，而是平等。 那……那你没什么，都过去了。 你回来了吗？不是说今晚把采访的稿子给我来整合吗？嗯、等我回去就给你。嗯、啊？你现在在哪儿呢？嗯、还在博物馆这儿，太偏了，打不到车。 你把定位发过来，我帮你一起叫车。嗯、赶紧的，许谦在这荒郊野岭回不来了，去接他。 谢师傅，嗯，谢谢啊。我没事儿，是吴烟。当然是他，车不明摆着吗？那个，我不缠着你，让你回乐队了，但我们还能做朋友吧？你你别有压力，我不是。行，做回朋友吧。 燕青，你让我查的那户人家我查完了，就是寻常人家啊，丈夫是医生，妻子在公司里做行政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呃，不过因为妻子的身体原因，一直没有孩子。没什么犯罪记录，或者不好的事情吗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们是要收养小薇的人。哦，燕、哦、青，你过度紧张了吧？不过你对那孩子真够上心的。 你是不是好了？辛苦了，小龙。